大家好，我是资诚联合会计师事务所陈立元会计师。今天要在这里跟大家介绍国际间非常重要的议题，也就是共同申报准则 CRS。CRS 是因应现在税务资讯透明的要求之下的产物，也是 OECD 在2014年间公告的一套准则。那为什么会有这样资讯透明的要求呢？主要是因为在过往，税务的资讯只有在纳税义务人以及他所提交税务申报的税务主管机关所拥有，而因为跨国之间的税务申报资讯是不流通的，而可能造成纳税义务人进行激进的税务安排，而造成最终多重不课税的一个状况。那为了遏止这样子的恶习，国际间各国决定携手合作，来进行税务资讯的自动交换，来遏止这样的一个情形。那到目前为止，全球已经有101个国家参与 CRS， 总共分为第一波的50个国家以及第二波的51个国家，涵盖的国家包含了许多的欧洲国家，还有亚洲、澳洲等等国家。那 CRS 到底是怎么样的进行呢？我们可以依这张图来跟大家解说。在 CRS 的架构底下，各国的税务主管机关，它要在当地订定当地的法规，当地的法规底下，金融机构要依据这个法规来进行账户审查。那金融机构就包含了当地的银行、保险、证券以及资产管理公司等等。那金融机构依照法规的要求做了账户审查之后，就会依规定把这样的资讯提交给当地的税务主管机关。那么跨国之间、两国之间的税务主管机关，未来也会去签订所谓双边或多边的资讯交换协议，并且依据资讯交换协议的内容，在每年约定的时间的时候，进行所谓的自动资讯交换，或是我们也常听到的 AEOI。那台湾也非常重视这样的一个国际趋势，所以我们的财政部已经草拟了税捐稽征法修正的草案。这个修正草案也在今年6月14号已经经总统公布发布，总共有税捐稽征法5条之一及46条之一。5条之一的内容是给了税务主管机关可以来执行订定法规的一个法源基础，也给了执行的金融机关可以有这样子的法源的基础去执行账户审查。而46条之一订定的是一个罚则，未来如果金融机构或者是账户持有人不配合做所谓的账户审查，那么都可能会遭受罚款。那在税捐稽征法之后，财政部也在今年8月已经公告了金融机构执行共同申报及尽职审查作业办法的草案。那这个就是未来金融机构执行账户审查所要依据的一个细部的规范。那可能我们接下来可以再更细节的来讲一下 CRS 的具体内容及要求事项。在面对 CRS 的规范底下，未来最重要的就是账户持有人可能都要去提交一份所谓的自我声明。那自我声明内容最重要的是要来声明账户持有人你自己是什么样的税务居民身份，可能是中国、台湾，或者是新加坡，或者是香港等等其他国家。那么金融机构它来进行账户审查的时候，也会有根据所谓的6大非居民的指标来做账户审查。而且我们要提醒的是，金融机构在针对个人做所谓账户审查的时候是没有最低申报门槛的，也就是每一个账户持有人都要被检视。那么除了个人之外，企业户也会被要求接受审查。那么最重要的是，未来企业户如果是已经被定位为所谓的消极性非金融机构，也就是所谓一般常讲的控股公司，或者是拿来做财富管理的一些资产管理公司，都可能被认定为消极性非金融机构。
而金融机构就会要求要看穿这样子的企业，而去了解背后的实质控权人是谁。那金融机构做完的账户审查之后，未来到底什么样的资讯会被报送出去给税务主管机关，甚至做交换呢？就包含了以下几项，包含账户持有人的姓名、地址，那最重要的就是税务居民的身份跟纳税地的税务编号。那这个税务居民身份可能是不限一个。那再来就是账户的号码、账户余额，还有获配给付总额。所谓的获配给付总额是指这个账户里面，尤其是投资理财账户里面，一年当中可能因为处分金融资产所赚得的收益，包括资本利得或者是其他的股利、利息所得等等。那在讲完了前面有关 CRS 的细节规定之后，我们现在来跟大家讨论，到底 CRS 会对什么样的人、什么样的事带来影响。我们在这里为大家把这个影响的层面划分成2个角度来讨论，一个是个人的层面，一个是企业的层面。就个人的层面而言，如果许多的高资产个人可能有在境外有理财的行为，这个理财可能透过私人银行的账户，也有可能透过境外公司的账户来进行，未来都有可能因为进行账户审查，判断税务居民后，把这样的资讯交回给税务居民国的税务机关。那么，而且交回来的资讯会包含了我们刚刚前面有提到的账户的余额，还有一些收益的部分。所以这些个人在税务居民国是否已经做了完整的申报，将会是一个需要被检视的事情。除此之外，我们也探讨到所谓的员工多地领薪的状况。假设一个员工他主要在甲地工作，但是同时在甲地、乙地甚至丙地都有支薪的状况的时候，那么在乙地跟丙地的支薪的账户，未来也会透过资讯交换而把这样的资讯交回到甲地的税务主管机关的手上。那么一样，在甲地是否已经做了完整的税务申报，也将是一个可能会被挑战的一点。那在讲完了个人的影响之后，我们也来说说对企业可能的影响。那么谈到企业面，我们就必须以最近台湾也已经立法完成的所谓的反避税法令 CFC 与 PEM 搭配结合来讨论。那么 CFC 与 PEM 主要就是要防堵企业把过多的利润留置在境外的控股公司。那么未来在有 CRS 之后，这样境外企业留置利润的情形，就有可能因为境外金融账户的审查结果而曝光，而使得台湾的税局掌握这样的资讯，并做下一步的审查。所以鼓励企业，尤其是跨国集团，能够尽早的检视集团内部的控股架构，并且去检视这些控股公司的功能以及所拥有的资产，并且检视是不是所有的利润都已经合理纳税，以确保公司集团的税务风险。以上就是我们针对 CRS 的介绍，谢谢。